下面我们来学习苗语。在学习苗语语音之前，我们先简单的介绍一下苗语的情况。从语言系数来看，苗语属于汉藏语系苗瑶语族苗语支。根据50年代的调查，把苗语分成3个方言，这3个方言是湘西方言、黔东方言和川黔滇方言。习惯上，我们把湘西方言叫东部方言，把黔东方言叫中部方言，把川黔滇方言叫西部方言。东部方言主要分布在湖南、湘西土家族苗族自治州、湖北西部和四川东部，以及贵州铜仁地区的松桃苗族自治县。标准音点为湖南省花垣县的腊宜坪村。中部方言主要分布在贵州的黔东南苗族侗族自治州和黔南布依族苗族自治州的一部分，以及广西的部分地区。标准音点为贵州省凯里市挂丁镇，现改为3棵树镇的养蒿村。西部方言分布较广，四川南部的宜宾地区、贵州的遵义、毕节、六盘水、黔南、黔西南、安顺、贵阳等，云南的文山和红河两自治州，以及滇东北的昭通地区、昆明市等。国外的主要分布在越南、老挝、泰国及美国、法国等国家。由于分布面广，语言复杂，所以这个方言下面又分成7个次方言。这7个次方言是川黔滇次方言、滇东北次方言、贵阳次方言、惠水次方言、麻山次方言、罗伯河次方言和崇安江次方言。苗语有3个方言，4种文字，其文字都是解放后政府为其创制的拼音形式的新文字。在西部方言，除了以川黔滇次方言为基础创制的新文字外，还改革了滇东北苗文。解放前，英国传教士白格里在贵州威宁传教时，为滇东北次方言创制了一种文字，这种文字俗称老苗文。因这种文字不太便于书写，所以政府就将其改造为拼音形式的新文字，俗称新苗文。所以苗语就有了4种文字。川黔滇方言的标准音点为贵州毕节市燕子口镇的大南山村，而滇东北次方言的标准音点为贵州威宁的石门坎。下面我们要学习的就是以贵州毕节市燕子口镇大南山村的语音为标准音的川黔滇方言。下面我们来学习韵母。苗语固有韵母有13个，其中有一个韵母它不和任何声母相拼，它可以加声调自成音节，比如儿兄、明年。那么这个韵母的话呢，它不和任何声母相拼，我们这里就不说它了。下面我们介绍一下其他的韵母。韵母一、米、包谷、肉肉米蘸瓤，4个包谷黄铮铮。学员
给我读2遍。一米露露米长沙A Z 耳朵，扎开空子弄蜡枝，再用耳朵听什么 ？A Z 扎开空子弄蜡枝，扎开空子弄蜡枝。更芦笙，别梦都在出恨。更，别梦都在出恨。别梦都做错恨，别梦都在出恨。韵母 ao 包脚，马一踩到只周口，有一只脚没穿鞋。ao 包马一踩到只周口，马一踩到只周口。韵母 a 扎剪刀，张扎那腰口扎草嘞。这把剪刀是用来扯衣服的。扎张扎那腰口扎草嘞。韵母 i 带楼梯，金带抹生汤，上楼梯去楼上。i 带金带抹生汤，韵母 ao 抄衣服，买一箩抄原不着价，买一件衣服要多少钱？ao 抄买一箩抄原不着价，买一箩抄原不着价。韵母 ang 浪蛇，多浪那才能哼，这条蛇太吓人了。ang 浪多浪那才能哼，韵母 o 或坛子，挖一壶酒入闹渣，做一坛酒来过年。o 挖一壶酒入闹渣，韵母 o
豆、南瓜，贝罗豆呢，挖讲闹。这些南瓜怎么吃？哦哦哦哦豆豆豆豆贝罗豆呢，挖讲闹。贝罗豆呢挖墙闹，贝罗豆呢，挖讲闹。贝罗豆呢挖墙闹。韵母翁、农、鸟。手牵动马一朵弄，树枝上有一只鸟。翁翁翁翁农农农，农，手牵动马一朵弄，手牵动马一朵弄，手牵动马一朵弄。手牵动马一朵弄。韵母乌、日、茄子。比如日周挖一朵瓜肉，3个茄子够做一个菜。乌乌乌乌日如日，如，比如日周挖一朵瓜肉，比如如周挖一朵瓜肉，比如日周挖一朵瓜肉。比如如周挖一朵瓜肉。韵母挖、马、眼睛。靠马要后沙的靠嘴，眼睛是心灵的窗户。挖挖挖挖马马马，马，靠马要后沙的靠嘴，靠马要好沙的靠嘴，靠马要后沙的靠嘴。靠马要好沙的靠嘴。好，韵母我们就学习完了。那么我们苗语的韵母呢，只有13个。下面我们复习一下：一 a n l r i o an哇，还有一个就是其实在实际的运用当中，苗语还借有相当的汉语词。那么对于这些汉语介词呢，我们就用汉语拼音来拼写。在拼写的时候可以不加声调，比如电脑、元旦节、多媒体等等。下面我们来学习声母。苗语声母有56个，我们按发音部位和发音方法排列如下。从发音部位来说，我们先从双唇音开始：八、棒、花、路叉路左、棒高的。春天来到，白花开。八八八八棒棒棒，棒，路叉路左棒高的。路叉路左棒后头。
多差路错半高头，多差路错半高头，趴派牌，你那里能俺都派。现在的人喜欢打牌，趴趴趴趴派派派，派，你那里能俺都派，你那里能俺都派，你那里能俺都派。你那里能俺都派，八猪，把用多了只找，猪养多了不肥。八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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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用多了只找，八用到了只找，把用多了只找。八用到了只找，趴碰撒满只抽猛碰，抓点灰去撒。趴趴趴趴碰碰碰碰，满只抽猛碰，满只抽猛碰，满只抽猛碰。满只抽猛碰，拉漏羽毛，知不要漏那只，不知道是什么毛。拉拉拉拉漏漏漏，漏，知不要漏那只，知不要漏那只，知不要漏那只。知不要漏那只，它头壳对头给那说那只，这些蛋壳像什么？它啪它啪头啪头啪，对头给那说那只，对票给那说那只，对头给那说那只。对票给那说那只，拉背稻谷，一人背沙浪沙，一块稻谷黄澄澄。拉拉拉拉背累背累，一人背沙浪沙，一人背沙浪沙，一人背沙浪沙。一人背沙浪沙，他开戒指，有金牌过来，金牌亮，是金戒指还是银戒指？他啪他啪开啪开啪，有金牌过来，金牌亮，让金牌过来，让金牌亮，有金牌过来，金牌亮。让金牌过来，金牌亮，妈猫小麦，你那里能豆子叫猫了？现在的人都不种麦子了。妈妈妈妈猫猫猫，猫，你那里能豆子叫猫了？你那里能豆子叫猫啦？你那里能豆子叫猫了？
你哪里能斗志讲毛啦？这个和上面一个相比较有不同的地方，因为这是一个轻化音，所以我们在发这个音的时候，鼻孔要先出气，然后轻轻的把它发出来。妈梦B动猜梦哇一个三个苗族姑娘在一起，妈妈妈妈梦梦梦梦 B 动猜梦哇一个 ，B 动猜梦哇一个 B 动猜梦哇一个，B 动猜梦哇一个，发富瓢对南摇富豆，这些是葫芦瓢。发发发发富富富富，对南摇富豆，对那摇富豆，对南摇富豆。对那摇富豆，挖弯簸箕，弯要靠胸下来，簸箕是用竹子编成的。挖挖挖挖弯望弯望弯要靠胸下来，望要口胸下来，弯要靠胸下来。望要口胸下来，大裙子，一对大梦，一条苗族裙子。大大大大大大大，大，一对大梦，一对大梦，一对大梦。一对大梦，他桶桶，一路桶里抓活尸，一个水桶洗得干干净净。他他桶痛桶，一路桶里抓活尸，一路痛里抓活尸，一路桶里抓活尸。一路痛里抓活尸，大书干豆融钱豆，读书好处多。大大大大豆豆豆豆，干豆融钱豆，干豆融钱豆，干豆融钱豆。干豆融钱豆，他楼大声堂拿斗里，从楼上看得远。他他大声堂拿斗里，大声堂拿斗里，大声堂拿斗里。大声堂拿斗里，那能马一头能挖站着，一匹奔驰的骏马。那那能一头能挖站着，一头能挖站着，一头能挖站着。一头能挖站着，这个跟上面我们介绍到的那个轻化音是一样的。那牙齿
一罗那老婆，一口白生生的牙齿。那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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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罗那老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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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乱兔子，一肚里乱闹着，一只小兔吃草。拉拉拉拉乱乱乱，乱，一肚里乱闹着，一肚里乱闹着，一肚里乱闹着。一肚里乱闹着，三是月亮，嘎声口人鸟声多，弯弯月儿挂天上。三沙三沙是是是是，嘎声口人鸟声多，嘎西口人鸟声多，嘎声口人鸟声多。嘎西口人鸟声多，拉里狗，肚里里那压张母好多。这条小狗要跑去哪里？拉拉拉拉里哩里，哩，肚里里那压张母好多。肚里里那呀张母好多，肚里里那压张母好多。肚里里那呀张母好多，叉叉跳，你叉都没好累，它能跳多远？叉叉叉叉叉叉叉，叉，你叉都没好累，你叉都母好嘞，你叉都没好累。你叉都母好嘞，砸砸钱，100来砸码头垃圾，100块钱能买什么？砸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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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00来砸码头垃圾，100来扎马豆辣子，100来砸码头垃圾。 ，100来扎马豆辣子，擦擦骨头，软里叫苍，小狗啃骨头。擦叉擦叉苍苍苍，苍，软里叫苍，软里狗苍，软里叫苍。软里狗苍，抓抓慢抓龙抓抓，拿扇子来扇风。抓扎抓扎抓抓抓，抓，慢抓龙抓抓，慢抓龙抓抓，慢抓龙抓抓。慢抓龙抓抓，擦吃大象，多难吃嘛呕吐狗。一头大象有2颗牙。擦叉擦叉吃吃吃吃，多难吃嘛呕吐狗。都难出马奥土狗，
大南处马奥多沟，大南处马奥多沟。三说香罗绕说7个线球。三说香罗绕说香罗绕说扎指裤子，一摞纸原不着扎，一条裤子要多少钱？扎指一摞纸原不着扎，一摞纸原不着扎，一摞纸原不着扎。穿买一张 Q 穿路汽车，买一把扫把来扫地。穿买一张 Q 穿路汽车，买一张 Q 穿路汽车，买一张 Q 穿路汽车。买一张 Q 穿路汽车。抓鼓或者是锣，出根动抓，吹声打鼓。抓出根动抓，出根动抓。冲火腿，梦都在争冲，苗族都会火腿。冲梦都在争冲，捉老虎，奥土猪在不挖一般，两只花老虎睡在一起。捉奥土猪在不挖一般，奥土猪在不挖一般，奥土猪在不挖一般。吃马吃老母守候道，把山羊赶到山上去。吃马吃老母守候道，马吃老母守候道，贼，你知道贼，他不吃鱼。贼，你知道贼，苍要辣嘞，血是红的。苍要辣嘞，沙是
比蒙雷是我们苗族的腰带。沙沙沙沙是是是比蒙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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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ra肉这它肉菠菜白菜和菠菜ra 拉肉肉这它肉菠菜肉它肉菠菜肉这它肉菠菜肉它肉菠菜加见骑一懂才见能一个女孩骑马加加见一懂才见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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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桥一堵桥人一座石桥桥一堵桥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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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鸡蘑菇鸡叫冬瓜肉蘑菇是好菜加鸡叫冬瓜肉鸡要冬瓜肉鸡叫冬瓜肉鸡要冬瓜肉叉到马里川州后靠把水倒在杯中叉马里川州后靠马林川州后靠马林川州后靠马林川州后靠牛一头牛养马熬比差带炸一头黄牛要卖2-3千块钱牛一头牛养马熬比差来炸一头牛养马熬比差带炸一头牛养马熬比差带炸一头牛养马熬比差带炸好，这又是一个轻化鼻音牛巴肉闹很猪肠子很好吃牛巴肉闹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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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熊竹子熊的用处很弱竹子的作用很大熊的用处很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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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羊绵羊长得像那
入有养池，这个地方适合养羊。鸭鸭鸭鸭羊羊羊羊，长地球那荣有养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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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嘎狗傻闭幕再亮压过狗，我们苗族结婚要打赏。嘎嘎嘎嘎狗狗狗狗，闭幕再亮压过狗，闭梦在娘压骨狗，闭幕再亮压过狗，闭梦在娘压骨狗。卡扣高扣那约280来着，这双鞋要200-300块钱。卡卡卡卡扣扣扣扣，高扣那约280来着，狗靠那约280来着，高扣那约280来着。狗靠那约280来着。嘎高船一路民高当后里，一艘小船水上漂，或者是漂在水上。嘎嘎嘎嘎高高高高，一路民高当后里，一路民高当后里，一路民高当后里。一路民高当后里。卡扣弯一座米根口岭，一条弯弯的小路。卡卡卡卡扣扣扣扣，一座米根口岭，一座米根口岭，一座米根口岭。一座米根口岭。啊我你呢？有我的人走了，现在养鹅的人少了。啊啊啊啊，我我你那有我的人走了，你那用我的人走了，你那有我的人走了。你那用我的人走了。嘎盖鸡楼海花路牙上的公鸡叫，天要亮了。嘎嘎嘎嘎盖盖盖盖，楼海花楼海花路牙上的路牙上的，楼海花楼海花路牙上的路牙上的。卡壳马嫩芝麻壳都脑子给抓，有人没有辣椒就吃不下饭。卡卡卡卡壳壳壳马嫩芝麻壳马嫩芝麻壳都脑子给抓，都脑子给抓，马嫩芝麻壳马嫩芝麻壳都脑子给抓。都脑子给抓。嘎挂鸽子，用挂绒蛙是养鸽子好玩。嘎嘎嘎嘎挂呱
瓜瓜用瓜绒瓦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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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卡开可开累很瓦绒后一落口太渴好好喝一口卡卡卡卡开开开开开累很开累很瓦绒后一落瓦绒后一落开累很开累很瓦绒后一落瓦绒后一落哈花雾花手机赶到雾从山脚起哈哈哈哈花花花花花手机赶到花手机刚到花手机赶到花手机刚到袜袜子袜子饼干袜子3双袜子袜哇袜哇袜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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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饼干袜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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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声母呢我们单独说一下，这是专门用来拼汉语介词的，苗语没有这个声母。下边的话呢我们小结一下这个声母，我就读一下八八啪啪八八啪啪啦啦咔咔啦啦咔咔妈妈妈妈发发哇哇哒哒他他哒哒他他那那那那啦啦沙沙啦啦叉叉扎扎擦擦扎扎擦擦撒撒扎扎叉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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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沙沙ra ra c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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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a ja cha cha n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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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ha
虾虾鸭鸭嘎嘎咔咔嘎嘎咔咔啊啊嘎嘎咔咔嘎嘎咔咔哈哈哇哇，声母就结束了，我们就学完了。下面我们来学习声调。苗语有8个声调，用8个子音字母来表示，按顺序依次是巴、虾、哒、拉、他、撒、咔、发，是用这个顺序来表示的。那么这个顺序的话呢，我们一定要把它记住，不能把顺序搞颠倒。那么这8个字母的排列顺序的话呢，我们说它依次对应了苗语的第1调直至第8调，也就是说8调就是苗语的第1调，虾调是第2调。按这个顺序排列下去，我们总共是8个调。下面我们学习第1调，拉猴子，奥杜拉挪拉兹，2只猴子看什么？拉拉拉拉奥杜拉挪拉兹，奥杜拉挪拉兹，奥杜拉挪拉兹。奥杜拉挪拉兹。第2调，辣甜，焖料对切，辣很长，苗族地方甜很少。辣辣辣辣焖料对切，辣很长，焖料对球辣很稠，焖料对切，辣很长。焖料对球辣很稠。第3调，给路，一座给向牡丹队，一条路伸向远方。给给给给一座给向牡丹队，一座给向牡丹队，一座给向牡丹队。一座给向牡丹队。第4调，得手，奥菜你得慢抓，2只小手胖乎乎。得得得得奥菜你得慢抓，奥菜你得慢抓，奥菜你得慢抓。奥菜你得慢抓。第5调是T调，冬树，一张冬抓柔，一棵绿色的树。冬冬冬冬一张冬抓柔，一张冬抓柔，一张冬抓柔。一张冬抓柔。第6调，抓梳子，抓要叫住之后呢，梳子是用来梳头的。抓抓抓抓抓要叫住之后呢，抓要叫拢之后嘞，抓要叫住之后呢。抓要叫拢之后嘞。第7调，鸭子，一朵肉窝
后盖在，一只公鸭歪着头。喔喔，一朵肉窝后盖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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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8调，蝶碗，对你呢要叫入闹猫嘞，这些碗是用来吃饭的。蝶你对你呢要叫入闹猫嘞，对你那要叫入闹猫嘞，对你呢要叫入闹猫嘞。对你那要叫入闹猫嘞。好，声调的话呢，我们就介绍完了。这就是说，要学好这个声调，我们是要下一点功夫的，因为声调这一块看上去是无形的，就是说我们不太容易来掌握它。那么后面的话呢，我们用这个声调来对比一下这个声调的高低，这个调值的高低，音高的高低就出来了。那么我们还可以用下面8个字或者是一句话来认识苗语的声调。我先读一下，大家注意听：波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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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如果还不太容易听清楚、听准的话，那我们把它连起来读，4个的连起来读：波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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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大家在学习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声调的音高。下面我们还可以用这样2句话来把这8个声调用进去，大家注意听一下：比满豆的阳光之高，比满豆的阳光之高。这就是苗语的8个声调。下面我们讲一下苗语的音节和拼读拼写规则。苗语的音节结构有2种形式，一种是有声母、韵母和声调，比如蒙、刷、闹、棒、盖等等。另外一种形式是没有声母，只有韵母和声调的，比如一、嗷、哇、啊、嗷等等。这就是说，这一个音节中可以是声母、韵母和声调构成一个音节，也可以只有韵母和声调构成一个音节。后面这种情况的话呢，毕竟是少数。这里我们要特别强调的是，任何一个音节的最后一个字母都是这个音节的声调，也就是它的音高。在声调当中，第4调拉调和第6调杀调不出现在送气声母中，除了状词以外。而且这2个声调出现在音节中的时候，这个音节的声母一定要读作送气浊音，比如棒、摸、多、这、妈、妈、多、狗、抓、招等等。好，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一般的用语。
挖告州，谢谢你。挖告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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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支援挖州，不用谢。支援挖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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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挖州东东，非常感谢。挖州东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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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廖荣或者是高荣，你好。廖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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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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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深州廖荣，早上好。深州廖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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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告段啦，你来啦。告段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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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告廖荣雷讲，你好吗？告廖荣雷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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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郭亚母的，我该走了，我要走了。郭亚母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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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尿一滑，多坐一会儿。都尿一滑，都尿一滑，都尿一滑。都尿一滑，儿啥杂段，下次再见。儿啥杂段，儿啥杂段，儿啥杂段。儿啥杂段，马界段蛙师，有空再来玩。马界段蛙师，莫界段蛙师，马界段蛙师。莫界段蛙师，告妈妈母，你慢慢走。告妈妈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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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告母荣，你走好。告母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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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之瓜，再见。生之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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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不生之，一会儿再见。一不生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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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之起，对不起。对之起，对之起，对之起。对之起，之蛙来讲没有关系。之蛙来讲，之蛙来讲，之蛙来讲。之蛙来讲。下面我们再来学一下简单的一些问候语。告段好土段，你从哪儿来？告段好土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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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告要好土嘞，你是哪里的？告要好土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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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告比胡哇拉兹，你叫什么名字？告比胡哇拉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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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告马不哲兄，你多大年纪？告马不哲兄，告马不哲兄，
告马不责凶，告马不责凶。告偷偷多来，你什么时候来的？告偷偷多来，告偷偷多来，告偷偷多来，告偷偷多来。告呀母好多，你要去哪里？告呀母好多，告呀母好多，告呀母好多，告呀母好多。告呀母雷切马好累，你要去的地方有好远，有多远？告呀母雷切马好累，告呀母雷球马好累，告呀母雷切马好累，告呀母雷球马好累，告呀母好累，你要去多久？告呀母好累，告呀母好累，告呀母好累，告呀母好累。告哇拉兹，你做什么？告哇拉兹，告哇拉兹，告哇拉兹，告哇拉兹。多那要拉兹诺牛，今天是什么日子？诺那要拉兹诺牛，诺那要拉兹诺牛，诺那要拉兹诺牛，诺那要拉兹诺牛。加给要拉兹多，明天是什么天气？加给要拉兹多，加给要拉兹多，加给要拉兹多，加给要拉兹多。能种之中人多不多？能种之中，能种之中，能种之中，能种之中。你绕马不真能，你们寨子有多少人？你绕马不真能，你绕马不真能，你绕马不真能，你绕马不真能。告一马不真能，你家有多少人？告一马不真能，告一马不真能，告一马不真能，告一马不真能。哪子都还容吧，父母都还健在吗？哪子都还容吧，哪子都还容吧，哪子都还容吧。哪子都还容吧。下面我们学一下称谓。郭呀瓦讲呼告，我怎么称呼你？郭呀瓦讲呼告，姑呀我讲呼告，郭呀瓦讲呼告。姑呀我讲呼告。下面这里是对于这种亲属或者是长辈的一些称谓，我们来一个一个的学一下。告呼姑哇，你可以叫我，就是下面我们这里要说的这些。告呼姑哇，告呼姑哇，地周，这是哥哥。地周，地楼，地周，地楼，姑，这是弟弟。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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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微，这是姐姐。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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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摇头，这是伯伯。摇头，有楼，摇头，有楼，尊长，这是叔叔。尊长，尊走，尊长，尊走，伯头，这是伯妈。伯头，婆楼，伯头，婆楼，拿抓，这是婶婶。拿抓，拿刷，
拿刷，拿刷，有，这是爷爷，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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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这是奶奶，不，不，不。不，下面我们来学2句介绍性的语言。你要姑哪里喂？姑和你娃带刷。她是我妈的姐姐，我叫她大姨妈。你要姑哪里喂？你要姑哪里喂？姑和你娃带刷。姑和你娃带刷。你要姑哪里喂？你要姑哪里喂？姑和你娃带刷。姑和你娃带刷。你要姑哪里多久？姑和你娃拿刷。她是我妈妈的妹妹，我叫她姨妈。你要姑哪里多久？你要姑哪里多久？姑和你娃拿刷。姑和你娃拿刷。你要姑哪里多久？你要姑哪里多久？姑和你娃拿刷。姑和你娃拿刷。下面我们来学习一篇短文。这篇短文是一首传唱于川黔漇方言的用苗文创作的歌。这首歌的名字叫《弄比呼哇梦》，歌词已收录于《中国苗族文学作品选》川黔漇方言分册，作者是文山州明伟语言研究室的张元奇。我先读一遍：弄比呼哇梦，为了讲比远海边耍龙，为了讲比远南边让中，只为长那多拉子，作为比弄比呼哇梦，为了讲比远高边东单，为了讲比远团比走机，只为长那多拉子，作为比弄比呼哇梦，为了讲比远头比干给，为了讲比远挖比果冲，只为长那多拉子，作为比弄比呼哇梦，比马比林昌，比马比林盖，比马比林沙，比马比林梦，比小生大对那一张能，拉马不折胸，有马不折胸，冰花挖空笼，比雷注意落，比马给着人，比雷上猪肉，比海梦在鸟州干多苦，上路短鸟州上路风，比真才能多，比之挖肯中，比之起能多，比之真本动，并出船长民处都碰遇，早战弱马被能用刺可容，只管莫做落对桥头比较猛，只管抽了不走借牛比较猛，比之走脑干比龙比猛猛猛猛。这是这首歌的歌词。下面我把这首歌的汉语的意思说一下。弄比呼哇梦，我们的名字叫苗族。为了讲比远海边耍龙，
为什么我们要说我们的语言？为了讲比越南比让中。为什么我们要穿我们的服装？只为张那杜拉兹，不为什么啊？诸为比隆比胡阿梦，只为我们的名字叫苗族。为了讲比越改变等等，为什么我们要学习我们的文字？为了讲比越脱比足迹，为什么我们要发扬我们的艺术？只为张大杜拉兹，不为什么啊？诸为比隆比胡阿梦，只为我们的名字叫苗族。为了讲比越投比干给，为什么我们要继承我们的传统？为了讲比越挖比古冲，为什么我们要弘扬我们的文化？只为张那杜拉兹，不为什么啊？诸为比隆比胡阿梦，只为我们的名字叫苗族。比马比林昌，我们有我们的血缘；比马比林爱，我们有我们的骨肉；比马比雷沙，我们有我们的思想；比马比雷梦，我们有我们的命运。比较深大的那一张人，我们是这个世界上的一个民族。然马不争凶，有马不争凶。人家有多长的历史，自己有多长的历史。变化挖空洞，我们勤劳；别来注意路，我们聪明；别马给正直，我们智慧；别来善之容，我们善良。北海梦在鸟州甘豆库，我们这个民族居住在这个世界上。上路段鸟族上路崩，从东方一直到西方。比真才认得，我们不怕谁；比之挖坑中，我们不求谁；比之其认得，我们不欺谁。比之争登东，我们不争权；并主传染民族都碰遇，我们和各个民族交朋友。早战弱，马兵内容此口中，努力建设好我们的家园。只管母族路对桥头比较猛，不管去到什么地方，我们是苗族。只管口人不走见牛比较猛，不管时光如何流逝，我们是苗族。比之正脑汉比龙比梦，我们不会忘记我们的名字苗族。梦梦梦，苗族苗族苗族。下面学员来给我读一遍。龙比胡娃梦，龙比胡娃梦，为了讲比远海北耍龙，为了讲比远海北耍龙，为了讲比远南北让中，为了讲比远南北让中，只为张那杜拉兹，只为张那杜拉兹，诸为比龙比胡娃梦。作为比龙比胡娃梦，为了讲比远高兵等等，为了讲比远高兵等等，为了讲比远脱比足迹，为了讲比远脱比足迹，只为张那杜拉兹，只为张那杜拉兹，诸为比龙比胡娃梦，作为比龙比胡娃梦。为了讲比远投比刚给，为了讲比远投比刚给，
为了将北原挖北过冲，为了将北原挖北过冲，只为长那多拉兹，只为长那多拉兹，作为比隆比胡阿蒙，作为比隆比胡阿蒙，比马比林昌，比马比林昌，比马比林盖，比马比林盖，比马比林沙，比马比林沙，比马比林蒙，比马比林蒙，比尧舜大帝那一张人，比尧舜大帝那一张人，然马不折胸，然马不折胸，肉马不折胸，肉马不折胸，冰花挖空笼，冰花挖空笼，比雷煮一箩，比雷煮一箩，比马给正贼，比马给正贼，比雷三猪肉，比雷三猪肉，比海蒙在鸟州干多苦，比海蒙在鸟的干多苦，山路短鸟做山路崩，山路短鸟做山路崩，比真才人多，比真才人多，比之挖肯重，比之挖肯重，比之起人多，比之起人多，比之真本动，比之真本动，并祝船长民众都朋友，并祝船长民众都朋友。早看若马比能用吃可容，早看若马比能用吃可容，只管莫做落对桥的比较猛，只管莫做落对桥的比较猛，只管偷来不着借用比较猛，只管偷来不着借用比较猛，比只在脑干比龙比猛，比只在脑干比龙比猛，猛猛猛猛猛。猛。下边我们用苗语讲一个故事，这个故事的名字叫《人类做鸡》。阿头一马一头嫩，肉马一头肉，他一头嫩。头肉穿罗木瓦罗，嫩芝麻罗瓦，穿罗鸟后嘴脑肉。马一诺，肉马自己来，给啊给苦，还卡能弄，手不很毛，鸡肝争斗，抗贼就强，哈地就能拿，能拿的毛啥痕，都还你大。古马一路走鸡，广告只走能治。毛拿搞成老娘，挖走毛男，嫁给神族，能呀老高母来头，搞甚至不走不对，马不让正着，就找那罗班，完了。能打个毛男，都知这老高母来的。你耳朵还得落那里头，就能弄到了。第二呢，能马我找到了，马容量就热闹，蛤蟆爬抓小周他，我。因之之闹，不着不对，就找那班，若不然中正，谁能抓，都能上他，完了都要能卡嘞，都马我找家，马能来不来，能自告来抓的。黑娃后杀查清，都能都看不了，早上不了你去看，
马能来一诺忙多落足者，能手头手之者，早上几周部队都混杂了，到能之路，牛大老搞弄那部队过来，给给苦的吧，搞好话一诺都是一多，我传弄的话。搞不我将做的吧，能打，古话呢，只要他古木话弄做啥，古只不那么古话将也还得录音下搞，古更只不对录音也马搞下了，我一弄知道他。甚至弄能打，要我来讲，搞一定也还下过，能打，弄那过目办搞来的，知道都能来一多鼓抓他，第六，弄那搞瓦拉子。也把能老大挖牛的挪都能打，能过都牛流了的，挖子都挪的，挪那汗毛了，娘都知道，挪那个嘛能老大来，都要也管能挖牛的挪。古上马牛老母马，但是多牛流了，才只马能马，还只在马年多了，叫改母马，牛农能海胆，挖出把手，甚至还能打，老狗挖讲都也教过做啥，古着挖个走。能打，做原告，我不然没挖弄，你还走多高？第二呢，都好不给牛头上路，挖入脑一不然走，等着能没挖弄了。下面我们把这个故事的汉语的大概的意思说一下。能力周期就是马的办法或者是马的主意。头一从前马一头能有马一头牛，他一头能。有一个人养了一头牛和一匹马，头牛穿牛磨牛，牛每天都去干活，能只马多挖，马没有活干。穿牛鸟后嘴脑肉，天天在家里吃草。马一诺有一天，牛马自己来给苦还能弄，牛把自己的苦处说给马听，手部很毛，肩膀很疼，肩膀肿抖，腿被抽打，控制周切，鼻子被穿孔，还低着能拿，还只给马看。能拿的毛杀痕，马看了很同情，都害你他，就给他说：“我马一路走街，广告只周能治。我有一个办法，让你不被人折磨。毛那今天晚上，告周老娘你少吃草。我做饱了，假装生病了，嫁给上周，明天早上，能呀老个木来头，
人要赶你去犁地的时候，甚至不走不对，你赶快躺在地上，马上振作，把肚子鼓起，就照拿路般大口的喘气。完了，这样人大个猫人都知道老狗没来的，人以为你生病了，就不会赶你去犁地了。你奥多还对鲁那里头，他两个说这番话的时候，就能弄到了被人听见了。第二天，内马牛找到了人，把牛放出来，马容量就牛闹，拿好的草给牛吃，蛤蟆爬抓小着它，还拌上豆渣。牛一直之闹，可是牛一点都不吃，不走不对，睡在地上，就遭哪般口出粗气，路边重症，树林抓，肚子鼓的就像一面鼓。都能上他，人就想到，我那都要能他的。之所以这样，都是马教的。斗马牛招架，就把牛放下不管，马能来不来，把马赶去犁地。能只搞来抓的马，从来没有犁过地。黑娃后杀查听，吓得心里面胆战心惊。都能都看不到招商不了你去干，人就用鞭子使劲的抽他的腿。马能来一诺忙多，把马犁了一天到晚。忙多入住这，晚上回到家，能手都手指这，马累得站都站不稳。着了急就不对，都昏倒了，倒在地上就昏了过去。到能知道，等到马醒来，牛说老搞弄那报的过来给苦的吧，伙计，你今天终于知道我的苦处了吧？狗后娃一挪都是压多，你才去干了一天活，就像要死。我穿路都挖，狗被挖讲做的吧？我每天都做，你应该知道如何累了吧？能的。马说，我挖那只要他，我没挖挪做啥？我之所以这样，并不是因为我去干活太累。我只被那么我挖讲也还得录一卡高。我不明白，我昨天晚上为什么要跟你说那些话？我更只被对录音也骂够哈了，我更不知道那些话会把你害了。牛一弄知道他，牛一听不对头，甚至弄能他，就赶快问马道：“要我来讲，狗一定也害怕过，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一定要告诉我。”能他，奴那国母搬狗来对马说。今天我去帮你犁地，只得多能来一朵骨抓，遇上人的一个朋友，多骨抓他那个朋友说：“地头，我那个挖那只亚马能老大挖牛的挪，
老兄，你今天怎么会把马赶来做牛的活呢？”杜嫩达人说：“人哥，杜牛走了的，兄弟啊，牛老了，袜子都挪了，干不了活了。我呢感冒了，今天还生病了。两肚子闹，草都不吃。我呢姑妈能老断了，今天我把马赶来犁，都叫哑瓜能挖牛的挪，就是要让马学会干牛的活。古上马牛老母马，我想把那头牛的话呢赶去卖了，但是赌牛走了，但是牛老了，才知马那马怕没有人买了，孩子在马里断了，还不如把它杀了，叫盖母马拿肉去卖。牛弄能害他，牛听马说完，挖出把刀，吓得脸都变了，甚至还能打，赶快对马说：“老，搞挖奖都要结果做啥？伙计，你无论如何要救我一命，孤走挖个走，我会感谢你的。”能打，主原告挖不挖挪，马说：“只要你勤快的去干活，你还走多高，他还会杀你吗？”第二天，路好不给牛都上路，天才亮，牛就起来，挖入到一边走走，好好的饱餐了一顿。等着嫩母挖挪了，就和人干活去了。